这个效果是悬疑，它顾名思义就是给我们增加一个悬疑的效果。它这里有很多预设，这个预设就略过去。如果有兴趣的，可以在这里面去尝试一下。首先我们看第一个损伤程度，它是控制线条与噪点的数量。比如说我们将它降低，我们线条在减少，噪点也在减少。什么是噪点？我们放大一点，它里面有噪点的。你将它降低的话，我们噪点也在消失的。你调成0的话，它就基本上没有噪点。再增高一点。它有一些模糊的噪点。再往下是颜色强度，它是控制一个暗角的强度。比如说我们将它强度降低，我们的暗角再被恢复。它悬疑的话，一般来说都是有一个暗角，就这样一个效果。再往下是一个随机种子，这个就不多说。然后再往下是一个效果，效果的话，这里面有很多的效果。我们将它打开，它里面有饱和度啦、故障效果啦、什么斑点、灰尘，我们可以设置一个灰尘 DUS 器。这个灰尘已经有了，这个 DUS 器我们将它打开，这里面可以进行一个设置。这里面的设置基本上就是黑场、白场、不透明度，不透明度让它增高一点，变得非常的不透明，放大一点。这灰尘应该就是这上面的这些。好，我们将它的黑场提高一点，看看我们的黑场逐渐的增加，这就是我们的灰尘，镜头的灰尘。白场并不明显，但是黑场会非常明显。黑场数值越高，它的灰尘就越多，然后这些灰尘造成的一个图像的遮挡就会非常严重，大概就这样一个效果。包括上面也是一样的，然后它里面有很多的效果，你们都可以去尝试一下。然后这里还有什么我们放鞭子纹路的，有兴趣可以自己去尝试一下，这里就不详细展开了。它这个原理还是比较简单的，主要就是这个效果会非常的多，非常的复杂。然后我们再看下一个。